今天立夏，林子恒到海边转一转，特别冷啊！我这还穿着羽绒马甲呢，还是冷。这是营口鲅鱼泉，去年的时候还林子恒去过这个观景台。我记得它的海拔是70来米，不高，但是站上去非常晕，一般人不太敢上。反正都上去了，就是我不太敢上。子豪啊，你这枪是这么打的吗？上次怎么教你的？往前站，往前站，右手对，右手扶这儿，左手往前端着这里，哎，对呀，起码这样像回事儿。一个都没碎啊！瞄准子豪，瞄准啊！你总得打碎一个吧，快点！哎，对，行，哎，挺好。想着玩会儿沙子吧，这沙子都冰凉的。哎，子豪，你玩不玩海盗船？大声说，玩不玩？啊，不玩。对，夏天沙子要是晒透了，都滚烫的。我挺喜欢林子恒光脚在沙滩上踩的，今天是不行，太冷了。子恒，走了。这个观景台，我上次记得门票多少钱来着？子恒，观景台门票多少钱来着？胡说八道的，记不住了。呀，多少钱？今天也不能上去了。没人呢，这太冷了，赶海的人不少啊。这个观景台其实不高，这又玩沙子了。观景台不高，但是它这个台阶之间是空的，往下看的时候恐高的会有点晕。我年轻的时候不恐高，但是岁数大了以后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发现恐高了。我记得2016年林子恒去张家界天门山的时候，走玻璃栈道，我就迷糊，当时觉得不对劲儿，岁数大了，开始害怕了。去年来这儿的时候也是，我想着海拔才70来米就上呗，走一半往下一看，我差点没掉下去。但是后来反正咬牙也上去了。今天我是说什么都不上了，以后估计我也不上了。子恒没事，子恒往上跑就跟走平地似的，他没事。他现在还年轻，不恐高。哎，子豪，你看这谁挖个洞啊？人才啊！这洞挖的水平挺高啊。这沙滩上挖的全是坑，但估计啊，赶不到什么东西。蚬子在那个位置，这边应该是没有。啊，子恒挖到一个小蚬子。留着吧，晚上回家熬汤喝。车里有水靴的，还有去年在这边买的小耙子、小铲子，没拿，因为太冷了。我也没想到这边今天这个滩涂推的这么大。哎，这么着吧，这天气也不太适合赶海，冷啊。来，走哈。我好像看到蚬子洞了，挖，使劲啊，挖，看看能不能再挖到几个蚬子，回家凑一盘。够呛，我看。那往旁边点挖，这些小洞都有可能是蚬子。小豪。你瞅瞅，这妈妈又挖到了一个，这边还是有啊，有货呀。那洗洗吧。啊，你刚才的蚬子哪去了？揣兜里。好，2个了，洗洗。晾干了再往兜里揣啊。还得是妈妈厉害呀，看看又一个。就这样在地上能跑出蚬子来，这个大呢，洗洗。
好了，有3个蚬子了，回去可以下面条了。往回走了，太冷了，收获了3个蚬子。啊，蚬子在哪？啊，在这儿啊。行嘞，回家勾一碗面条了。